玩杀手领奖2了，哼哼哼。你要问我这个动作我在哪里买的话，你要去买那个马桶先生的那个东西，没阿币的话就不要买了，谢谢。就这个就是马桶先生动作包了啦。不会的话，继续玩来，你是谁？来单挑啊！来啊！怕了，哼！小三怕了。谁要陪我玩啊？没有陪我玩是不是啊？是怎样啊？看到那个人很强，就不要跟他玩的打。不要跟他单挑就是这东西真的，你们不可能救我，你们啊，免费物品啊，来啊，我已经氪金了。不要跟光头小奶奶，因为他，来吧，不能让我失望哦！我现在超穷，都快要，你不能让我，虽然我没点什么关系。来，你在哪里？赢了。不要说什么。你不要过来！你，光头小男生，等下害我死的话，我会杀你。我永远不跟光头小男生，我不跟光头同事，我跟有头发的团队。3秒1局 ，nice 哦！我现在目前最高。优势领先。你过来啊！你现在会不会光头小哥，你可以的，光头小哥，你永远可以啊！光头小哥最后还是输了，难道只能靠我这个优质小男生，在拍影片的小男生？你搞掉我也不敢讲。讲啊！爸爸，你会不会喝到那个像上次？来啊！那你今天有喝酒吗？我呢？你为什么啊？光头小哥要追上我啦！你那个会喝？为什么啊？光头哥哥要追。你说你出去不是都在喝酒吗？你要趁油不要！哦。你过来啊！好。赢喽！简单。我觉得我好像是不是被上车几率给很怕了？这种直接战斗通行证，我可以买吗？我买的话我就只能98，不能。
他跳过嘞，不能，绝对不可能，没关系啊，1v1比赛一下。过来呀！我样可强的离谱。喂。你不是？哎呀，500啦，好友，可以跟你玩吗？这个。可以。几分哦？几分？50。如果10点了，现在才57分而已哦。等一下，妈妈，等一下。我跟你说10点先去刷手机，不要再听。给我来个庆祝。我要抽。你原来已经上了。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没有，现在是星期6晚上呢。不要在星期六，不要在晚上。你刚开的那个你有传吗？永远不要在晚上了。现在是什么晚上？现在不要在晚上。永远都不要在晚上。好啊，你要多你过来啊！去夹娃娃，那边都在夹娃娃的。我会夹娃娃。赢了。哼。你不会夹娃娃，你去。不是我说，我会夹娃娃。去青泰乐园还有想要去哪里？去小红书乐园。走开，你们先去那个。不要。你先去啊，先站在旁边。自己开现在又在旁边啊。哎呀，你丢失了啦！今天是星期六晚上。现在不要在晚上。16吨，快点。我们不要16吨。反正要18吨。我们拒绝16吨。还是赢了。扣。虽然叫自己麻烦不见那个差错。星期6晚上。你过来。到底要晚上多久？到底要晚上到多久？10点了哦。我等一下。我知道了。先去刷牙。我知道了。你结束眼睛。去。问号。今天不是星期6晚上。哦，我要快赢了啦，妈妈！现在3比1耶，5比1的话我就赢了。你今天先。我的发。你那你要去哪里？去拿水晶球，要吃生菌。是不是外挂？看来不是，在空中。是他开了手手就关。走开。我不要。我过去那边，我在用枪。3比3来啊！谁怕谁？我永远不会输给这个妞。去刷牙。这个小帅。哦，你干嘛？哎呀，我要死了！不要吵了，不然就要看到。不想过来。现在是星期，现在是什么晚上？叶姐，这是我的充电器。这是我平板的充电器。没关系啦。我继续来16吨啊！我就陪你玩玩看。我不要16吨。你不是很强？偷袭脚。那你姐就很强吗？在偷袭呀！你姐和你在做什么呀？在偷袭呀！你在偷袭吗？我在拍影片啊！等一下，爸爸设定。你就在拍影片哦。而且叫什么？
好啦，今天视频就在这里了啦，大家拜拜啦。